银鞍照白马，飒沓如流星。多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，多少人曾倾慕你那无敌的瞬间。在梅罗还没有称霸的时候，卡卡便是那个统治足坛的王者。那些传奇的故事伴随着我们的青春成为了过去，只有在无数次的回忆中响起，那些点点滴滴才能重新汇聚。世界足坛擅长狂飙突进者不在少数，唯有卡卡能将单骑闯关作为自己的常规武器，一言不合就化身老司机开始飙车。从圣保罗的青涩到米兰城的绚烂，从马德里的挣扎到奥兰多的淡泊，职业生涯前半段，卡卡是世界上最好的足球运动员，完美的就像是童话故事中走出的王子。生涯后半段的卡卡历经了颠沛流离，尝尽了人情冷暖，却在荣辱沉浮过后愈发成熟。陌上人如玉，公子世无双。作为梅罗时代开启前身披红黑尖条衫的卡卡，是多少球迷的足球初恋。